愿拂袖照明月，几风烟雨我发现，尘道艰难免，不为山河过河，却总长叹伤离别，不说一杯浓烈。跟女朋友同居后，我把她家床板椅子都装了这个不锈钢3面加厚角码。我是30年的老木匠，知道哪些地方容易出现咯吱咯吱的响声。不管是柜梯组装家具连接，还是床体隔板加固，直角的地方用上一个就非常结实。它还能3个面同时固定，充分利用三角形稳定性原理。现在厂家做活动，赶紧去多囤一点。